1010，母亲节要到了，你想给我妈妈一个惊喜，你有推荐什么吗？也是身为妈妈的我我可以给你一个中肯建议。我会比较希望有人帮我清洁、打扫、洗衣服、晒衣服，帮我包揽一整天的工作，让我轻松一点。不过，如果你想要帮妈妈打扫的话呢，我会强力推荐你买这一罐这个五重酵素。五重酵素，什么是五重酵素？五重酵素就是有5种酶在这个里面。那它有什么样的功效呢？它最厉害的有2个功效，一个是去除蛋白质，另外一个呢就是可以去除强烈油垢污渍。严重油垢污渍最常出现的就是在厨房，所以说你当妈妈清理厨房呢，一定需要它轻轻的喷上呢，几分钟之后，那些顽强污垢会自己去溶解，非常的好擦掉。当你帮妈妈把厨房整理干净以后呢，再带她去吃一顿好吃的，我觉得她一定会非常的开心。听起来很棒哎，那我应该去哪里才能够买到这个东西？如果你想要买这一罐呢，现在搜寻前100医疗，你就可以找到这一罐，而且现在有做特价，重点是它1000ml可以用好几个月，非常非常省，而且很便宜。